他的家庭情况我就不是很了解，只知道他父母都是公务员，还有一个弟弟是放开二胎后他父母才回头生的。现在他弟弟还在读小学，我见过他的弟弟，是个很懂事很可爱的小朋友，他姐弟俩感情很好的。宁云初听到弟弟说李诺有个弟弟，年岁相差那么远，就有点不喜欢了，就怕李诺成了自己的弟媳妇，弟弟要帮忙抚养李诺的弟弟。他说道：天磊，你跟他说，山庄是我婆家的住宅，不是景区，不对外开放。哦，大姐，我知道了。大姐这样说，宁天磊便知道大姐是拒绝了。大姐对李诺不满意，是因为李诺有个小弟弟吗？担心李诺的弟弟以后要他养。李诺的父母都是公务员，就算他们老了退休了也会有退休金，供儿子读书并不成问题的。李诺也不是伏地魔。据宁天磊对李诺的了解，李诺姐弟俩的感情是很好，他也会给弟弟买点东西，但不会太多，也不会买太贵重的东西，对弟弟提的条件并非无条件的答应。平时与李诺相处，从他的言行举止中也能看得出来，李诺不会是伏地魔。结束通话后，宁云初的心情明显受到了影响。战逸晨没有马上问他，而是握住了他的手，轻声说道：屋里人多，孩子也有人看着，我们出去走走。宁云初没有拒绝他的提议，知道他是想让他说出来，别什么事都憋在心里。很快，小夫妻俩从中心主屋里出来，老太太也不管孙子们做什么，曾孙子女都回来了，他老人家眼里就只有小辈们。战逸晨牵着爱妻的手，边走边问：天磊跟你说什么了？李诺是谁？是天磊的女朋友吗？他恋爱了？就一个小舅子，老婆大人还很特爱这个小舅子。对于小舅子的人生大事，战逸晨也是很上心的。他帮老九留意着好女孩子时，也给小舅子留意着。对自己的堂弟以及小舅子，他可以说是一视同仁。李诺是他的大学同学，他喜欢人家，不过还没有表白。李诺现在商事集团上班，能力应该不错，干了几年，已经干到中层干部。回头我跟小飞说说，让小飞帮我将李诺的资料给我瞧瞧。李诺清楚天磊的身份，向天磊提出想参观悠悠山庄。天磊打电话问我能不能带着李诺过来参观一下，我回绝了，他连表白都还没有表白，谁知道他们俩以后会不会有结果。悠悠山庄是我们的家，又不是旅游景区，多少与我们家关系很不错的，都不敢随意过来拜访呢。别说李诺还不是弟弟的女友，就算成了女友，他也不会同意的，除非两个人结了婚，成了他的弟媳妇，他可以偶尔允许李诺过来参观山庄，担心李诺会泄露了婆家人的隐私，特别是几个小孩子。目前管城的媒体都没有拍到过几个孩子的正面照的。宁云初对李诺还不了解，他不会冒这个险。李诺父母是公务员，在放开二胎后追生了个儿子，目前李诺的弟弟才几岁大，还在读小学。天磊说李诺的弟弟很懂事，姐弟俩感情也好，但是姐弟俩相差了将近20岁，他父母老了，他的弟弟都还没有长大成人，就算他父母有退休金，但是孩子越大，花的钱越多，他父母未必能支撑得起，他要承担一个姐姐的责任。只是供书教学，我可以睁只眼闭只眼，我怕的是他以后还要为弟弟买房买车出彩礼钱结婚，有些人帮着帮着，人家就认为是应该的，理所当然了。目前李诺或许还不会是伏地魔，因为他父母还活得好好的，弟弟的一切有父母负担，不用他操心。以后呢，姐弟俩感情好，他是做不到不管弟弟的。战逸晨说道：不着急，让天磊先好好了解一下李诺，若是对方人品好，父母也不会要求姐姐照顾弟弟，做父母的有足够的能力将儿子养大成人。天磊喜欢他，咱们就支持，是他的大学同学，
估计他暗恋人家很长时间的了，还没有表白，说不定也是他在考察对方。他为了对方向你提出了这个请求，应该是考察过后，他认为对方人品不错。天磊什么性子，咱们清楚。如果对方人品不行，他是不会开这个口的。战逸晨对小舅子的性格摸得很清楚。天磊虽然不够强势，但他三观正，或许他看人的眼光还没有姐姐毒辣。考察了几年，若是他还考察不清楚，那他就真的眼光不行。他认为小舅子既然向云初开了这个口，就是认定了李诺的，并且对追求李诺有足够的把握，才会开这个口。游游山庄的规矩，战家的规矩，宁天磊又不是不知道。可是有时候有些事是无法预测的，谁知道以后李诺会不会成为伏地魔？天磊不像你们兄弟那般精明强势，我担心他会被李诺吃得死死的。宁云初还是不太赞成，这一次先不同意，等我去了解一下李诺再说吧。咱们家现在有7、8个孩子，咱们大人的事会被泄露倒是无所谓，我们能处理好，就怕孩子们的样子会被传出去。战家在管城如同土皇帝一般，轻易没有人敢招惹，但却不能保证那些十恶不赦的坏人不会打战家孩子的主意。平时孩子们送上幼儿园，都会有好几个保镖和保姆陪同，上的幼儿园也是管城最好、保密功夫最到家的，除非他们同意了，否则管城的媒体记者们都拍不到孩子们。在管城混的那些媒体记者们也是了解战家的做法，除了战牧尘兄妹俩出生时，媒体记者想过蹲守偷拍一下孩子，被警告之后，他们就不敢再做出蹲守的事。时间长了，那些媒体记者们也懒得再去蹲守，他们知道只要战家不同意，就算他们蹲守偷拍到战家孩子的照片了，也会被战家逼迫着删除的。还是老老实实的等着吧，等到战家愿意公开孩子们的照片为止。涉及到孩子的安全问题，战逸晨也重视起来。老婆，还是你想的周到，那就先了解了解一下李诺，若是人品好，信得过，天磊喜欢他，咱们就尊重他的选择了。倪云初说道，是他要娶老婆，要和他老婆过一辈子，不管他喜欢谁，娶了谁，我都会尊重他的选择。弟媳妇好的话，我就和弟弟走动多一点，若是弟媳妇人品不好，我就远离，当没有这个门亲了。咱们不能拿几个孩子的安全开玩笑，不可大意。多少人都想通过咱们家的亲戚朋友打听咱们家的隐私呢？就因为太多人这样子，所以战家男儿娶妻都很看重人品及女方的原生家庭。好，都听你的，不过你要不要和天磊说清楚？就怕天磊想歪了，觉得你是连他都不信任，还有他喜欢的人你不重视不喜欢。宁云初想了想后说道，他应该能明白的吧？你不说他不会明白的，他只知道他喜欢的人想参观一下你的婆家，你拒绝了。那我现在打电话给他解释解释，免得他想歪了。战逸晨示意他现在就打电话给弟弟。战逸晨的担忧不是多余的。宁天磊从姐姐那里得到答复后，心情一下子就变得不好，他甚至都不知道怎么回复李诺。李诺说他就是听说战家的老宅悠悠山庄很漂亮，如同一座大园林，他便想去参观参观。他说好，很早就想去参观一下悠悠山庄的了，但一直不敢开口，现在跟他都这么熟了，多年的老同学兼老朋友，他才敢厚着脸皮向他开这个口。宁天磊觉得李诺只是想参观一下，又不是要攀高枝，姐姐却拒绝了。大姐是不信任李诺吧？担心李诺利用他来接近战家的少爷吗？战家目前还有3位少爷还没有结婚的，李诺不是那样的人，他若想攀高枝，攀他都是很高枝的了。但是这么多年来，李诺并没有倒追他，2个人就是朋友关系。他喜欢李诺，鉴于现在关系太好，他怕表白了李诺会拒绝他，
然后连朋友都没得做了。更怕李诺会嫌弃他父母坐牢。他虽说是宁家的少爷，大姐也将宁家部分的生意还给他了，让他自己经营管理。但是他的父母都不是好人，都坐牢了，犯下的是重罪，都不一定能活着从牢里出来。好人家的女儿自是会嫌弃他的家世，所以宁天磊压抑着对李诺的喜欢，不敢表白，只与他做朋友。有时候开玩笑，他还问李诺喜欢什么样的男人，他给他做媒，介绍几个优质男给他认识。李诺每次都说凭感觉，看缘分。这样的答复等于没有说。在宁天磊郁闷的时候，接到了大姐打来的电话，他赶紧收起了失落的心情，接听大姐的电话。大姐，他话里还带着笑意，生怕大姐会从他话里听出他的失落。悠悠山庄虽然是姐姐的婆家，但占家人多，姐姐又不是当家太太，是不能随便让人进去参观，她应该理解姐姐的。天磊，大姐想了想，觉得该和你说清楚。大姐不同意李小姐过来参观悠悠山庄，主要是大姐对她还不了解，不敢随便答应。我得为家里的几个小孩子的安全考虑。现在是暑假期间，几个小孩子都回来了，住在山庄里，他们的安全很重要，轻易不能让外人看到他们。既然你喜欢李诺，大姐会去了解她的，确定她是个好女孩，人品信得过，不会将占家的事往外说。大姐就同意你带她过来参观一下悠悠山庄。宁天磊愣了一下，他忽略了外甥兄弟几个。的确，占家对几个小孩子的保护力度很大，轻易不会让人看到几个小家伙的正面，就怕被绑匪盯上。占家在管城的地位摆在那里，轻易没有人敢得罪，可是也不能保证不会有人盯着他们占家。那几个孩子大的不过6岁，小的才1岁大，都是天真好动又不懂人性险恶的年纪。若被人泄露了他们的行踪，或者暴露了他们的照片，万一被绑匪盯上，遭到绑架，那后果不是他宁天磊能承担得起的。大姐，我明白了，对不起，是我带给大姐麻烦及困扰了，我会回绝李诺的，跟他说清楚，他能理解我的。宁天磊向大姐道歉，他忽略了孩子们的安全问题，哪怕概率很低，也不得不防，不能大意啊。大姐跟你说清楚，免得你误会大姐是瞧不起你同学。占家老宅是多少人想来都来不了的地方，自有一套规矩摆在那里，大姐也不敢随便破坏规矩。她是占家的2少奶奶，就更要为了占家考虑。大姐，我理解的，你这样一说，反而是我考虑不周，我该向大姐道歉，带给大姐困扰了。大姐知道你是个很懂事的孩子。大姐，我已经20几岁了，不再是孩子。倪云初笑了笑，说道，在大姐的眼里，你还是个孩子。天磊，你既然喜欢李诺，就向他表白，你不表白，万一他被别人追了去，你就只有后悔的份儿。宁天磊沉默了片刻后说道，大姐，我怕李诺会嫌弃我，我爸妈都犯了重罪，现在还在坐牢，怕是他们活着时都出不来。好人家的女儿会嫌弃我有那样的父母，他有一对犯了罪的父母，不管他有多优秀，父母都会成为他的污点，会拖他的后腿。倪云初说道，你只要堂堂正正做人，赚着干干净净的钱，问心无愧，你就是你。你父母的错不应该怪到你头上来，你也在用你的方式替你的父母赎罪。对方看重人品，在乎的是你这个人的话，他不会介意的。宁天磊经常会做善事，他说他做慈善是为父母赎罪，为自己积一点德。他是没有犯过罪，但是父母犯罪赚到的钱给他花过，他有愧，只能通过做善事减轻自己心里的愧疚。宁天磊又沉默了一会儿，才说道，大姐，万一他不接受我，连朋友都没得做了呢？你不表白，你就会后悔你表白了。若是他因为你拒绝你，连朋友都没得做，你可能会遗憾一下，但不会后悔，
至少你去努力过。什么都不做，你怎么知道他不能接受你？他有喜欢的人吗？宁天磊答道，他工作很忙，没有时间恋爱，一直单身，不过喜欢他的男人挺多的，别人的追求他都拒绝了。与他来往的男同学多吗？宁云初又问道。他和很多同学都保持着来往，不过来往密切的男同学可能就只有我一个吧。他是一毕业就来了管城找工作，还是你邀请过来的？不是，他自己过来找工作的，找工作后才联系我，告诉我他也在管城，我们就这样一直保持着来往。说到这里，宁天磊有点不敢相信，小心地问，大姐，你的意思是李诺可能也喜欢我的，他来管城上班会是冲着我来的吗？同学们一毕业就分散东南西北了，有些同学留在学校所在的那座城市找工作，有些回自己的老家，有些同学则是去了其他大城市。他是直接回的管城，因为大姐说了，他毕业了就要回来接手他的那一份产业，让他自己经营，那是他的责任，是他的事，大姐不会再帮他担着。也是在毕业时，他说了回家继承家业，大家才知道他原来是豪门少爷。宁云初笑，这个我哪知道呀，你去表白问他呀，答案在他那里，你只要去问了就能问到答案。不过大姐觉得你既然喜欢人家，就要大胆的表白，大胆的去追求他。你不表白，他哪知道你喜欢他？你不去追求，哪知道他不会接受你？最坏的结果就是成为陌路人了，但那个结果你早晚都得面对的，因为他不嫁给你，就会嫁给其他人。一旦他嫁了人，他就不会切断与你的来往，你们一样会成为陌路人。既然如此，还不如大胆的表白。宁天磊觉得大姐说的很有道理，他纠结了多年的问题，跟大姐说一声，大姐就帮他破了僵局，真的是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呀。大姐，我知道了，我会找个合适的时间向李诺表白我对他的爱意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大姐就提前跟你说说，李诺的弟弟太小了，他的父母应该也快要退休，人老了，精力是不如前的，很多事情都会有心无力。当他的父母没有精力及能力再抚养他弟弟，可能就要他这个姐姐来承担。养大一个孩子要花很多钱，养大了还要帮他买房买车，给他有足够的条件成家立室，那都是李诺的压力，他估计做不到不管他弟弟的。而你若和李诺在一起，也要和他一起面对有可能抚养他幼弟的压力，所以这件事你也要好好考虑一下。若是你觉得你有足够的能力和他一起扶持他的娘家，他的弟弟，那大姐说的这些话，你就当大姐没有说过。宁天磊本能地道，供书教学，我还是供得起的，就算他弟弟以后买房买车都需要我帮忙，我也能帮得上忙。他有几个亿的家产呢，不过也不用李诺去承担这一切，他爸妈早就给他弟弟存了一大笔钱，那笔钱足够他弟弟读完大学。目前他的父母还没有退休，每个月都有稳定的收入，他们再存一笔钱，就够他们的儿子以后结婚生娃用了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还说了，李诺若想在管城买房，会给首付，让李诺自己供房。以前还在学校里，有同学和李诺说过这个问题的。李诺说，父母若没有足够的财富，不敢回头生二胎的。他说，那是父母的选择及决定，他尊重父母的选择，多了一个弟弟，虽说会和他分家产，但有了弟弟以后父母不在了，他在这个世上还有个至亲。他家里对弟弟的培养也很用心，并没有因为最小的是儿子就特别宠，对他的关心也没有少。我觉得他家里的气氛不会差，反正李诺和他弟弟的感情很好。宁天磊觉得李诺的父母选择生二胎时，就将以后会发生的事都提前防备着，也做好了应对的决策，那就好。弟弟说了那么多，李诺的形象是较稳定的了。当然了，宁云初还是要自己去了解
考察一下李诺。只要李诺不会是伏地魔，弟弟喜欢，他也不会再说什么。姐，你若是了解李诺，你就知道他比我说出来的更好。从小到大，我也是见过美女的人，我都没有喜欢他们，唯独对李诺动了心。那是他足够优秀，打动了我的心。大姐，放心，我认为我的眼光也很好的。倪云初笑了笑，说道：行，大姐相信你的眼光好，那你自己看着办。先表白，你们俩都有意的话，只要你一表白就会有结果。若是表白了，他拒绝，那你就慢慢追求了，用真情去感动他，让他相信你的真情，再接受你。在宁云初的眼里，自己的弟弟也很好的，宁家的部分生意交给弟弟打理，虽说没有创新高，至少能稳住。守城，宁天磊还是可以的，只要他能稳住他的生意，慢慢积累，他的身家会越来越多。配李诺，那是绰绰有余。大姐，我知道的，我不会轻易放弃。行，你去回复李小姐吧。大姐跟你姐夫在外面散步，就不跟你聊了，周末有空就过来玩。你外甥天天都念叨着舅舅呢。宁天磊笑道：周末我就过去，住2天，好好陪陪乐乐。他也很想外甥了。小家伙嘴甜得很，什么都会跟他说。外甥四舅，宁天磊觉得乐乐很多方面跟他挺像的。等会儿我就和乐乐说你周末过来陪他玩2天，你别失信了哦，失信了，乐乐会记很长时间的。那小子记性很好，